价的大小可从哪里判断？想知道骨架大小，可以测量手腕，还是脖子较为适合？我答案是手腕。哦，有人手有道理，是手骨卡粗，手骨卡粗，像另外就是抽骨的呀。哎，对，他就抽、啊。我就是抽骨，你看我跟他的比，我就很粗很多。我的林晨宇，你这样一看，你就当过兵了，几批了，几批了就有哎，上东厅。今天晚上九点，东森综合台，全民新攻略。